亲爱的小光，几年前我听说霞海城隍庙的月老很灵验，于是向他许愿，希望找到的对象是一个身高高、会运动的工程师。结果现在要嫁的老公，不但这三个条件都符合了，还比当初想象的更好。Good dog, good dog, where you gonna lie when the screamed in sun hits your belly just right? I'ma ease my coming home pedal off the floor while you bite my tires all the way to the porch. Pretty girl, pretty girl, pick you up at 8. What you wanna bet your daddy's gonna say? 11 means 11, not 1104. Don't wanna see him flicker that light on the porch.请你们看起来，打开拍拍手。对，爸爸请喝茶。对，来，妈妈请喝茶。妈妈请喝茶。说好，老公请喝茶。谢谢老婆。哎，谢谢谢谢。来，阿妈妈讲，满年富贵。完了啦，来喝茶啦。阿宝，谢谢你，我爱你。谢谢。时间过得很快，那要一起步入婚礼了。今天是我们交往的第1462天，然后在茫茫人海中能找到彼此，就注定我们共度一生。然后这四年经过了许多改变，从疫情开始，双方南北工作分隔两地，出国，秋文出国留学一年。还有新娘不断走动的征彩，我们能就一起扶持，感谢秋文对我不离不弃。老婆呼唤时要跳起答右，快跑现身；老婆玩乐时要勤做家事、洗衣擦地；老婆购物时要大方付款。义不容辞。老婆，我可以进来了吗？可以。尖叫声在哪里？哎，谢谢秋文的贴心、善解人意、脾气好、包容我的一切、忍受我的直男发言、愿意一起度过接下来的人生。我很幸运认识秋文，很开心有秋文陪伴的时光，而我则继续担任守护秋文的小光。我女儿以前我照顾她到现在啊，以后就由你来照顾她了，一辈子。好啊。Like a lifeboat when you're lost at sea, I will carry you when it's hard to breathe. 秋文，妈妈在这里，祝你永浴爱河，百年好合哈，要一辈子就顺顺利利、平平安安啊。谢谢爸爸妈妈，我会好好照顾秋文的。亲爱的爸爸妈妈，谢谢你们把我养到这么大，也谢谢你们从小就对我很顺心发展，让我能追求自己喜欢的事物。以后我们会常常回家跟爸爸学习投资，但学习煮饭就有点困难，我还是回家吃饭就好。谢谢爸爸妈妈，我和小光一定也能像你们一样，幸幸福福，长长久久。
小光的优点都是我所没有的，你非常的守时，唯一记得一次比较大的迟到，还是七夕情人节的时候，你要把玫瑰花藏在捷运站的柜子里给我惊喜，找空柜子找很久才迟到。去年四月，我们展开为期12天的欧洲之旅，于是只出国过一次的你，在忙碌的工作之余，认真安排了所有的行程，还秘密安排巴黎铁塔晚餐，浪漫惊喜的就像电影情节一样。在陌生的城市中，你每天一边牵着我的手，一边导航，让我深刻感觉到你的可靠与温柔。谢谢月老，也谢谢老公，我会尽全力带给你1+1=2的未来。感谢有你，我亲爱的老婆秋文，让我们一起度过接下来的每一天每一年，谢谢你。